好，同学们看一下，他说有一个多项是 a 去除以 x 减5，会得到商是3x 平方减2x 加1，于是是负1。我把关系式写在这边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今天第一小题呢，它要你求 a 多项是 a 是多少？那你利用除法关系式，同学你来看一下，a 它是什么？被除式嘛，对不对 ？x 减5是什么？除式嘛，题目告诉你的，3x 平方减2x 加1是3嘛，负1是于是嘛。那今天题目要我求 a， 所以要我求被除式，我可以导出一个关系式叫什么？被除式会等于除式乘以商加上于是，对不对？这个大家都知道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我把数字带进去，来，被除式就是 a 会等于除式 x 减5乘以商3x 平方减2x 加1，好，再加上于是就是加上负1。好，所以来赶快把它乘开，这个东西你利用什么？你利用分配率好了。x 去乘 3x 平方变成 3x 次方 ，x 去乘上负2x 变减2x 平方 ，x 去乘上1变成加 x。再来负5，记得前面正负号带到，负5乘上 3x 平方变成负正的负的5、3、15x 平方不变，对不对？负5乘负2x，负得正，5、2得10，所以是正10的 x。负5乘1，负正得负5、1、5。OK， 接下来乘出来之后呢，加负1，在后面再减1，对不对？接下来同类项合并，先看3次项，3次项没有人跟它配，那你就写下来 3x 次方。再来2次项，这边有负2，这边有负15，所以总共是负的17x 平方。再来1次项，这边有1个 x 加10个 x， 总共11个 x。常数项负5减1，总共负6。得到负6，所以这个就是我的 a 什么 ？a 的多项式就求出来了，这是第一小题，对不对？第二小题问你说什么？把 a 去除以 x 加2，得到的商跟于是会是多少？好，那既然它要你去除以 x 加2，又要商又要于是，那你就直接除嘛，对不对？直接除嘛。所以来我把它写在这边，3x 次方减17x 平方加11x 减6。去除以 x 加2 ，OK， 去除以 x 加2，好，来除的时候头去对到头，所以3x 次方去对到 x 要乘多少会变 3x 次方？是不是乘上 3x 的平方？好，乘下来变 3x 次方加 6x 平方。好，这边除法是不是要用减的？负17x 平方减 6x 平方变减23个 x 平方加11x， 拉一项下来。好，再来一样，负23x 平方要去对到 x 嘛，所以要乘上什么？负23x， 对不对？所以得到负23x 平方。好，负23x 乘2变减46x。接下来呢，11减掉负的46变11加46变57个 x， 好，负6拉下来，来这边配上什么？加57，所以是57x。加上什么？2乘57叫做114，对不对？所以负6啊，这消掉，负6减114负的120。好，所以商出来的商就是多少？3x 平方减23x 加57，于是是多少？于是是负的120。来，下一个问题。